你这闺蜜为啥我没见过？我那老些闺蜜还能都让你认识啊？我姓秦，名爱德。亲爱的，哎，真丑。你换爹了？你，哎，你这生命线，哎，一看就长寿。你看看我的。哎，你能活到死。别给我打呀！初次见面送你个小礼物。他不喜欢。哎，那这个黑的跟你这挺像的，这个吧。这个他也不喜欢。这个我有点喜欢。你看人喜欢。你要吃你先走呗，我没事。你看人没事，你留人吃个饭呢。他不饿。你不饿吗？有点。你看。你不饿。我不饿。啊？你看。你撵人走干啥呀？你喜欢我穿给你看的。哎，真的吗？Come on， 让你见。